回调看哪儿？它这儿有回调的，支付结果通知对吧？支付结果通知，哎，你看这句话，你看这都跟这支付宝是非常相近的对吧？这也得需要你一个返回值，不然它就是频繁的去问你的对吧？这个频繁地问你到底知不知道这人付完钱完了，知不知道这人付完款了对吧？所以呢，它这个通知其实也需要你给它回值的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参数，你看参数什么？参数其实对于咱们来说最重要的什么呀？返回值对吧？很重要。还有什么呀？签名很重要对吧？签名咱们得解签。然后这个解签啊，跟这个支付宝还有点不一样。这支付宝的解签呢是RSA 的对吧 ？RSA 的就是这个一个公钥一个私钥对吧？一个公钥一个私钥。这里头呢，这个签名呢就是拿你自己那个签名解签就行了啊，拿你自己签名解签就行了。就是拿你自己那个密钥解签就行了，不用再去有一份就是一对儿哈，就拿他的公钥，拿私钥，他这个签名就是你的所有的跟你交易都用你这个签名啊，都用你签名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是你这个简单一点啊，简单一点。然后还有核心要什么呀？还有核心就是让你的交易码啊，对吧？哎，这个码对吧？用户支付完了以后回调给你，你得知道是哪一笔单子支付成功了，对吧？哎，所以这个呢是一个关键，对吧？关键，实际上核心就是判断，就是什么判断？首先成功失败，首先先签名，然后成功失败，然后呢得到单号，把单号对应的这个状态你可以更新了，对吧？表示成功了，对吧？还有就是回调哈，回调，这个回调呢，阿里云的，不是什么阿里云，支付宝的是不是回一个 success 啊，对吧？这个呢回不是 success， 不是回 success， 回调呢，返回参数，收到微信支付结果通知后，请严格按照返回参数返回微信，对吧？那这是什么？它返回两个东西，这两个东西呢必须得是这么一个串啊，等于说它是一个不是7个字母，是一个这样一个串啊，这样串。好，那这个其实就说完了哈，说完了。然后咱们再说一下咱们整个调用过程中需要哪些工具哈。这个它首先这个咱们可以先需要什么？先需要这个它也需要一个依赖，对吧？这个依赖叫这个，你可以咱们把这个依赖先贴过去哈，这是官方提供的。你看它这个版本号还很早呢，还很早期的。当然这个呢我已经加在里头，我已经加在里头了，在 payment， 这是支付宝，这个是微信，正好反着哈，3.0.0 0.0.3。然后呢，这个工具里头，其实这工具用它的实际上就是这个玩意儿啊，叫微信 Util 啊，微信 Util 它几个东西要做哈，一个呢是这里头有什么呀？这里头有随机生成字符串，它不有一个地方要求随机生成字符串吗？对吧？虽然也不知道干什么用的吧，但是它要就要啊，它要，咱们就用这个方法给它生成出来。还有呢，就是比较这个吐槽的地方，它居然还用 XML。这 XML 说实话，这个现在社会还用上 XML， 真是这 XML 的这个其实是一个最大的问题，是在传输过程中有大量的冗余，对吧？就是它大量的一个就是左括号还有右括号，对吧？这个你同样的一段文，它传的量是最多的，所以一般除了那些老银行现在还用 XML 传输数据以外，基本上都不用 XML 了。而且这个现在连那个配置文件都不愿意用 XML 了，对吧？那这个它非得用 XML 那就用呗，对吧？它但是它好歹提供了一个工具，就是能够通过这是验签，这是我看这是签名啊，这是签名。这个他写错了，这块写错，这是不，这没错，这是两步并一步啊，这是两步并一步。这个是不是这是一个 map 对吧？这是咱们组合一个 map， 然后这个 map 呢，同时这个返回值会变成一个 XML， 而且同时呢还会给你自动添加签名，这是不是那 key 啊？对吧？所以这是两步并一步哈，这是两步并一步，两步并一步。
啊，就是转 XML 和签名啊，这两步并一步。然后呢，这个回来的时候啊，回来的时候就比如说我现在有 XML 对吧？但是我想我有 XML， 但是我想得到这个 map 的话呢，那就有这个工具哈，叫这个 XML to map 啊 to map。好，那这是几个工具，还有别的工具，这个别的工具呢，这个是它这个从网上下的这个工具，这个其实没关系啊，这个没有。有一个叫 HTTP Client， 哎，咱们其实这眼熟对吧？咱们之前是不是有一个 HTTP Client util 啊，对吧？那个是咱们写的，这个呢是他写的，这个里头提交任何操作的时候呢，都用它这个啊，它的比如说这个，因为这个比如说提交那个这个，咱们不是提交数据要提交一个 XML 数据嘛，对吧？咱们一般提交的时候提交成什么问号，对吧？叉叉叉等于啥啥，对吧？然后 and， 然后叉叉叉等于啥，对不对？咱们提交这种方式，对吧？他要提交什么呀？他要提交一个大的 XML 串啊，这个很奇葩。但是一般来说，咱们的工具就这，咱们 HTTP 工具，你想提交它的话呢，就还挺麻烦的，就你得把它变成一个什么这种 entity 啊，很麻烦。但是它呢，这个工具呢，给咱们封装这些方法了，你直接给它这个 HTTP Client 里头的它这是 read 串啊，你把咱们那个封装好的 XML 转好的 XML 直接给它这个参数，这个就齐活了啊，这就齐活了。然后呢，再把它用它去点 post 就可以了，点 post 就是提交啊，提交就完了。这是一点，然后还有一个工具，这个工具其实不是他提交的，不是他提供的，这是我从网上就找了就其实也封装了一下，就是这个回调的时候吧，咱们一般来说回调的时候，你都给我，你看咱们这个之前这回调，这个支付宝的回调，你看很好，对吧？回调完了以后吧，他把这数据直接给我放在这个 map 里，对吧？哎，这很容易处理，对吧？但是他的回调不行，这微信的回调一个 XML， 这 XML 的吧，他不给我放参数里，他给我放一流里头。等于说你要想得到这个 XML 的吧，你得是 request 点 input stream 啊 input stream， 它得了一个流，这流我要它干嘛呀？我不好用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拿一个工具把这流给我转化成 string， 所以这个工具呢就是这个工具就是流转 string 用的啊，流转 string 用的。那就这些工具啊，这些工具。好，那咱们就上午呢就先上到这儿吧，然后呢下午呢咱们再继续接着把这块代码写了哈。